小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陶乐儿童动画。祝愿小朋友们健康成长，天天快乐。看看这恐龙喜欢吃什么？心里种下一颗种子，哒啦滴哒啦。它喜欢吃苹果。小小愿望有神奇魔法 Red 说每个小红色。都想要得到它，准备好了。看看它又喜欢吃什么？这颗种子在我心里快要发芽啦，每天我都为了它而更加努力呀。爸爸妈妈，它喜欢吃香蕉。梦想多伟大，兄弟姐妹一起黄色。看看这个恐龙喜欢吃什么？这个厉害，喜欢吃辣椒。Green 绿色。它喜欢吃梨。你们知道什么是 OK Go 吗？OK Go 就是勇往直前的蓝色。这颗种子在我心里快要发芽啦，每天我都为了它而更加努力呀。爸爸妈妈，最后一个喜欢吃茄子。都伟大，兄弟姐妹一起种呀。Purple 紫色。要坚定我们此刻的想法。谢谢观看。